大家好，那今天呢就给大家玩回到未来。这一期呢我们打算去探索空岛。欢迎收看小峰的视频，喜欢的话就关注一波吧。打架包嫂怎么可以不参加呢？贪科技包嫂表示太难了，他不来。但是打架探索地牢、探索空岛，他一定要到。看到没有？头顶圆圆乎乎的，两个绿色的，这个就是空岛。那个、要怎么去啊？我们就搭方块过去。来，我给你给上一组项目，然后你把项目全部做成木板。我一来你就给我出这样的难题。先各搭各的吧，然后搭到一定平面之后，你跟我来，好吧？我这边好像有120多个，够不够？没事，我带够人。你把刚才那组项目直接全做成木板，全部都是。啊、哦，应该有两组，来往上搭，就这样跳着往上搭。可以猜一下，看包嫂会不会摔死？看这一波谁先摔死？不会，我才会摔死呢！我跟你说，我现在可是。在岩浆上面来回游走的小能手。也是很多同学之前留言说是一定要去史莱姆空岛看一下，毕竟上一期我家炸了，你刚才已经看到了，都成一片平地了。什么情况？就是那种奇怪的苦力怕，爆破能力非常的强。你现在没有家了是吗？有，地洞还在，但是外面的房子已经没了。哇，好高呀，好害怕呀。好、哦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。等着，行，过了。摁住 Shift， 然后在它侧面打。我感觉好像搭的有点高，是不是？没事，高了没事，矮了就不行。走，哇，我看到空岛上有好几个史莱姆，有一只史莱姆从空中掉下去了。那怎么办？他们全在这里自由落体，个跟下雨一样自由落体。我的天！走，好多。哎，不是，我觉得咱可能连上都上不去。我们先去树上先。稍微躲避躲避，你不是有悠悠球吗？就我们俩保证有一个人不会摔下去，起码还能 TP， 否则就惨了。那刚才为什么我不在下面等你搭好，直接 TP 就？考究一下搭的功力，哎，史莱姆全部摔下去，上面没有史莱姆了。这么大，我们不是白来一。主要是这个空岛上这个岛上的这些东西可以稍微拿一拿，而且岛上这些泥土啊都是史莱姆凝胶。我们下一步科技就是第三波科技，开场就需要很多很多史莱姆凝胶。所以这边也是为了把游戏进行下去啊，毕竟主线任务没有史莱姆凝胶没法玩，所以必须要。不知道为什么你今天要骗我来这里了，是因为你进行不下去了。哇，小心小心啊，小心，一定要高一些。看来我们搭高一些是对的，如果搭低的话，很容易被史莱姆弹下去。好，我已经马上登陆岛屿，马上作战开启。哎，我们后面是不是可以弄一些梯子，有事没事经常上来？可以啊。好，我登陆岛屿成功。别的地方可以标记一个地图，是不是？哇，我看看，这史莱姆血量倒不是很多，有一只魔化史莱姆。我们这边可以用悠悠球，哇！先悠悠球把这些史莱姆从顶上全部梗。哇，下面好大一只，30滴血的史莱姆块。哦呦！哎，我也登陆成功了！快来！搅拌机啊，搅拌史莱姆呢？站上面，哎，别下去，站上面用那个悠悠球。可以放上去，摁一下，然后它就会在前面跑，然后把这些史莱姆全打死，看到没有？哇，蓝色凝胶，呜呼！怎么有种钓鱼的感觉？怎么有种洗澡的感觉？哎，这个是个水池吧？这是？怎么你在给史莱姆搓澡吗？你在上面待着，我下去浪一圈。好的，等一下，去吧。下面这个好地方好像是个水池，然后水池里面会无限产出史莱姆，感觉。哦，这样的，出炸！你小心啊！我要不你下去，我在上面，然后用悠悠球保护你。我怎么感觉好像有东西下来？哦，金色的！哇，这里，哇，这里它会弹，这史莱姆人家可以弹弹乐，我去。哦，哎，史莱姆，哎，你看到没有？哦，对，它，你可以下来玩一玩，哈哈，好好玩呀！来了啊！啊，它这个可以弹很高是吧？对，可以跳很高。你站上面，它不动，它就直接在弹。来，把稿子拿过来，我先。这是什么？史莱姆块！哇，这树都是史莱姆块啊！来，全玩的。好可爱！哎，我要不要？那我们要不要把这个弹弹乐带回去啊？可以啊，我正在挖。这些蓝色的史莱姆凝胶块，绿色的史莱姆凝胶块，还有刚才史莱姆的凝胶，我全在挖。下面这里是水吧？我把这弹弹乐都挖走。这个紫色的是什么？史莱姆泥土。紫色的是某种奇怪的叶子，史莱姆草。我们快点回去给。家里做一个弹的那种跳跳床，我也觉得啊，我们回头做个跳跳床吧，这个好好玩呀、啊，这个。你看我在这边弹边挖。
我就永远把它挖不到手里。我看你在鬼畜。这是史莱姆的草方块，哇，草方块在地上也会弹呀。啊？那所以我们要啊，我们要绿色史莱姆的这个草方块吗？我们可以把这个空岛直接搬回家吗？空岛搬回家可以啊，我们把它空岛挖空吧。因为我觉得外面的史莱姆应该都已经被我们挖的差不多了。哇哇哇哇，好，史莱姆已经清掉了。包子，你不考虑在这个空岛上建个家吗？哎，我觉得我现在成建家小狂魔了，真的。在建家我们怎么过来啊？后面不过后面潘科技好像是有传送门的，后面我们可以建传送门或者这个电梯，好像是某个科技是有的。这么高级吗？不是，这样吧，标记个点直接传送过来。对对对对，我们可以在这边先标记一个点，然后新建，比如说空岛，对吧？空岛。对，但是这个岛已经被我们挖成这样了，我们要不要再重新选一个岛？不用不用，后面大不了，对吧？我们这里可以把岛那个，那个什么再建一建，用。
晕，你人呢？我把它拿走。你人呢？咖啡还要吗？咖啡种子。咖啡不，走错位置，这边，这边，这我这儿。哦，跟我走，跟我走，我们去刚才那个地方。这个现在在树林当中，或者沿着河走吧。哎，这是樱花树哎。有樱花，好好看啊！我们跑回去吧。可以啊，你可以跑一跑。你撸一撸，如果有种子的话还可以。哎，我觉得我们还可以要樱桃木啊，对不对？哦，这个木材不错，就是后面不是有一种和风木的嘛，就会有这种东西，包括家具木的等等。我们后面可以开一个比较好玩的生存服。哎，我在想，我们这样子是不是可以得到樱花树的种子？对，就是撸叶子有可能会出。我觉得你在家门口种樱花树会很好看啊。对啊，那边还有丁香，这边甘蔗我拿一拿。这是半羊人，哎，这是还结了果子了，你看这个树，这个绿色的看到没有？哇，这个是什么呀？不知道。这是什么？工兵仪。哎呦，来怪了。哎呦呦呦呦，穿死啊。哎，我觉得咱们真的这样吧，包子，我负责在这刨树什么的，你负责在这来保护你，好吧？好的。否则咱俩都死定了。好的好的。哎呦，怎么可能会有怪？我一怪物看见我岂不都是对吧前来送死的。我现在这么强力，装备这么牛逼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怪物看见你躲着走是吗？对啊，他们过来就是送人头的。你撸一撸，拿到种子了没？我现在手头有樱花种子，有僵尸的脑子，还有大便。僵尸的脑子，我在你的左手边，左转，左左左左。哦哦哦，我们沿这条河过去。好的，因为之前也一直在攀工业建家，没有去探索。对，没有探索，这一期我们就稍微探索一下。史莱姆空岛也是必备材料，已经拿到，至少现在凝胶已经不缺了。哇，又是个蘑菇人，能不能把蘑菇人牵回家？能不能像一个牛一样拿根绳子牵回去？你想太多了。树妖。哎，我想去看那个蓝色的树是什么？就在上面，走。走。这个还是仙林之地，你看特别绿，你没发现吗？这个这里的草。哎，我们盖个树林吧。你可以把它树干弄掉，然后它上面的叶子有可能会掉种子。我先四周看一下，那个位置我之前好像来过，是探索沼泽的时候探索过。这边有一些地牢，混沌结晶。哎，怎么这？对呀、啊，长到空中了啊，不知道是啥。混沌结晶。手捧指尖，突然感到一阵刺痛，或许有特殊。休息一晚或许带来灵感啊！魔力水晶碎片，那个可以，那个可以和血量最大值的。这个混沌水晶是啥？我休息一晚上，难道今晚睡完之后，明天会产生一些奇怪的事情？我去，包子，我记得你之前裙子不是也是绿色的吗？我裙子是看起来像绿，实际上是钻石色的。哦，哎，之前那个大树呢？钻石裙。对，钻石裙。钻石小群群，哎，那边不是樱花？来来来来，你要的樱花我又看到了。哦，这个就是那个蓝色的树，银树。哇，什么？我这里哇，那是不是回头我们家可以种一些五颜六色的东西？对啊对啊，哇，这样就家会变得很好看。我看看啊，银树原木，看看这个银树。水樱花也好好看啊，怎么办？我都想要。哇，银树木板适合建家，你看是这种是这种材质的，你看像不像某种奇怪的石板？你看，你看看我在这放了几个，我在地上放了几个啊！对对对，哇，这个很好看。哎，谁在打我？有熊啊！谁又在打我？这个仙林之地晚上很危险，把床拿出来。那你在下面先睡，我就睡在树上了。好，好，你先把那个啥，你先把床放好。好，我放好了。主要我想看一下这个水晶，休息一晚上或许给你带来灵感。我想知道这个水晶睡一晚上会有啥。你从异梦中醒来，快速记下转瞬即逝的记忆。我得有一本书是吧？我也有一本书。昨夜的梦甚是诡异，我清楚记得我在梦中将三块水晶连同一份红石用碎石捣碎，用碗装起来。三块水晶类型须得互不相同，如若如此，我应该得到一种散发微光的粉末。但梦中我将粉末撒向书架，即将看到结果时梦醒了。我在想要不要重演一遍梦中的景象。这红石用碎石捣碎，用碗装起来，就是在碗里面装是吧？将三块水晶连同一份红石用碎石捣碎，用碗装起来。哦，异梦，感觉有点。然后粉末撒向书架。对，我对，你可以去看一下，这个是一个，应该会触发。这个好像是个炼金的感觉，魔力水晶碎片。对对对对对。
这感觉好棒呀、啊！我们把这个怎么办？要不要记一下？这本书可以拿在身上，然后有知道同学呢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告诉我们这是啥。嗯，对，这应该是一个炼金 mode。做好之后，我们下一期可以去炼金。看起来好像能合成一个奇怪的。书上好棒呀、啊！你这个树屋，那你可以先在那待会儿，走，拿一些就行。有没有拿到银树的种子？没有。哎，这有树苗，怎么办？包子，拿上拿上，或者你丢下来，64个全。啊！我现在掉下去了，我床还在上面。好好好，去吧去吧去吧。至少我们现在已经找到了银树和这个樱花，这边还有樱花，来来来，樱花种子这边试试找一下。樱花就把它的下面的那个树桩全部砍掉，它这个叶子就会自己来脱落，然后就会产，过一会儿地上就可能会有种子。你看，哎，我看到了，樱花，樱花树苗拿到了，可以。拿到了。一个粉色的开满樱花，哇，这是个曼德拉草，你看它在鬼畜。哎呦，天哪！曼德拉草喊的时候会让你，它尖叫的时候会让你产生眩晕。我已经眩晕了。然后呢？我一直站着会怎么样？他打我！包子，我这有个水银滴，你拿一下。啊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我好晕，我吐。谁在打我？是狗啊！狗在咬我。够了。有熊，有熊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我砍错了，怎么砍了杀人蜂？死了，他死了，满地鬼吼，完了，我砍错人了，现在杀人蜂在咬我，算了，我们刚好拿一些蜂蜜。你要被群起而攻之了吗？走吧，这个樱花树苗也已经拿到，今天走，我们要玩一下什么？星辰远征军。我也想要钻石小青青。可以，回头给你合一个，或者我把这个脱下来给你。算了，还是你穿。你那个更加酷炫一些。你是我们的主力，现在你是我们的生力军啊！这里是沼泽，哎，这边有鱼，那迦和赛刃，哇，这是美人鱼。美人鱼，你从哪里看是美人鱼啊？我去，这是什么？中间这哪？工厂方块，哎，进去看看。哎、你背后我这一群，又是熊又是那迦的，你。哎呦！天哪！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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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等一下！哎呦，水里面还有一帮渣渣，一帮！哇哇哇哇！这是鬼畜！哇，怎么这么多？哇去！有点多呀！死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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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走走走，进这个钻石工坊看看，这里面是啥？又来一只熊！熊！拜拜！大家，快包子，快进来！哇！哎，这里面有小黑！要打小黑吗？等一下，在哪？末影人，快来快来快来，打他！在哪儿呢？我，哎，你在打我？哎，刚才就在这儿啊！这可以下去。他不见了，他就在这附近，绝对的。哎，哦，你怎么吃？哪家？他们进不来，还不用脸，还不用脸。哎、可以这样，可以这样。工厂方块严重腐蚀。哎，走，我们下去看看呗。可以啊，走，瞅一眼，这下面会有啥？会不会有大量的水晶？镍，都有，省包省包，这些矿石我都有。哦呦，下面我要到头了，包已经全满了。我快来快来，我听见奇怪的声音了。我来了，奇怪的声音。